送给大家。好，那我音准有点跑调，我稍微调个音，稍等我一下下。那现场有观众想点歌的都可以跟我说，我今天还没有被点到歌，大家可以多跟我点歌。好，那我自己找就好。护花使者是不是？好，我们收到一位观众点播。哇，这首歌我很常在抖音上面刷到，是在那个，你也是在抖音上面看到吗？这首歌好像是在大陆比较红，我是在路抖刷到的，叫做《护花使者》。